睡觉打鼾虽然是很常见，但是它也可能是健康亮起红灯的警讯。而有中医研究，利用中药补气药方来治疗，配合针灸和穴位按压，临床证实能够有效改善打鼾的症状。 有位40多岁、体重过重的男性上班族，白天上班时常感到疲倦、哈欠连连，就连晚上也因为打鼾睡不好，失眠情况持续半年多。后来就医检查才发现，原来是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过胖的话，它本身的肌肉就会比较肥盛啦，软组织就比较大啦。那像是咽喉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管子嘛，如果它是那个肌肉或者是软组织比较大的话，比较松弛的话，就会容易塌陷，容易压住。 幸好这名男子经过治疗，再加上做运动减重，现在已经完全康复。医师说，睡眠呼吸中止症发生的原因是呼吸道窄缩，使得呼吸道受阻，大声打呼，有时甚至不能呼吸。过去这类打鼾病患睡觉时必须佩戴呼吸器或开刀手术来减缓症状，但中医临床发现，服用补气药方以及针灸穴位按压，就能有效改善症状，甚至痊愈。 有些过敏性鼻炎或者是说鼻窦炎也会有这种现象，您可能可以考虑用一下迎香这边，或者是那个三根这边按一下，或者是印堂这边都可以使用一下。 医师表示，睡眠呼吸中止症好发在40岁以上中年男性，有抽烟喝酒习惯以及肥胖者也是高危险群。若不治疗，脑部在长期缺氧情况下，未来罹患心血管疾病的几率相当高。因此建议民众戒烟戒酒，多运动，不仅有助于改善睡眠品质，也可提升身体免疫力。记者赖讯徐启峰台报道。